大家好，欢迎来到探韭菜。本频道是透过趋势线形态、支撑及压力的方式来分析个股。100元会员是纯粹赞助本频道，300元会员会在星期三和星期日发布会员影片。会员影片的内容是支撑及压力个股的分析。大家好，欢迎来到太阳韭菜。太阳韭菜，那像时间下午的4点06分。然后今天整体的一个大盘下跌36元但是可以看到我画面当中，台积电就是下跌了5块钱所以说基本上就是有涨的个股呢跟没有涨的个股两边做厮杀台积电基本上没有去影响到今天的一个大盘那今天大盘期货的部分是有在创一个新高，但是加权指数还是压抑着上礼拜五的部分是在新高，但今天并没有上去，所以你可以把期货当作只是有点刻意去往上堆叠，然后有做一个小的假突破，我们待会再一起来看。对，那看看这个假突破会带来什么样的一个影响。OK， 那今天一样我们会有2部影片，因为问的个股是比较多一点所以说就挪到第2部。那我们主要的话会讲一些今天比较强势的工具机待会讲新闻的时候我们再来讲在中间段。那我们就直接来看这个大盘的部分吧。OK， 那看一下啦，那刚刚前面讲的台积电呢下跌5元贡献大盘是负40点给大家看一下负40点所以说你可以看到这边第一名是华城很奇怪很吊诡是华城看一下这个大盘跌36，所以基本上是打平打平所以说升的呢是谁？是电机机械的指数在撑盘，那刚好有上礼拜的一个就是储能嘛跟。算是储能是整个是一个4月电价上涨的一个主题。那原先他们就已经很强势，那这也是我在上周讲就是所谓的一个族群性嘛电线电缆，那太阳能，那可能上尾投控世纪钢一些风力发电的部分，那刚好有这个工具机，所以说今天的这个电机机械指数非常浮夸，你看一大根涨了 4.99%这是直接拉出一大根。那相对的我之前讲嘛，控指数除了台积电之外，还有 AI 指数和金融指数，他们会是比较一起的不过现在感觉上，这个老大感觉上可能要换成电机机械去担当了我觉得非常有可能，因为以指数方面的话，我们这边稍微瞄一眼就是可以看到他们是非常非常强势的，在那边在这里非常非常强势的基本上是。沿着5日均线一直不断的往上堆叠了，而且今天又拉出一大根，那并且量是没有爆的代表说大家有一点点那种惜售的感觉大家不想要卖，所以说用这种小量推上去，好像更好的感觉大家不知道大家的感受是如何我自己看到这样的成交量加上这么一大根，就是大家不卖嘛，不卖才不会有一个很大的成交量，所以说就是有一个小力道就往上堆叠、往上推的那种感觉啦。OK， 那我们就回来看所以说。AI 指数它的风头它的突破的点呢，它的突破口我们都讲了嘛，这个台积电被压制住，那必须如果说指数要撑在2万点之上，甚至要在这边上下震荡的话，那应该说突破2万点代表着一个强势，那台积电又代表着压盘，那变成说我们的其他指数应该要跳出来去单单这一个守住2万点，或者是说就是真的是要维持这个强势力道比如说所谓的5日均线或者说一些反正就是突破2万点，感觉上就是要强势的一种节奏。但是呢 ，AI 指数没办法，金融指数也一样是压制住。我们这边来稍微瞄个一眼来看一下这个电脑指数然后 AI 的部分今天原先它其实开盘开的不错，跳空开高，开在这个之上开在这个272.5之上，开在272.81。但是呢，其实今天也没什么量，就其实没有什么人在卖，但是就是应该说。之前我感觉之前跑到了电机机械的这个区块。那当然，你说电机机械它会不会转弱，然后钱就又回来这边，很难说。有可能这一波就是不理 AI 了，AI 等待下一波吧，搞不好是有机会的。因为这边来给大家看一下来华城1四电2，然后呢上银3嘛，然后再来呢这个大同4，再来呢这个亚德克呢5然后再来呢这个中兴电6。基本上呢，前面的20档里面就有6档是电机机械的，6档是电机机械在贡献这个指数，对，所以说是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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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强的这样子那如果说不把世纪钢算进去的话，因为它是在钢铁，但是它一样是涨这个能源的一个部分反正就是说啦这个都压制住，但是我们有一个重点刚才也忘记说，我们有一个蛮重要的重点是，我们在上周5的时候说它的突破。对不对？我们很强调它的突破电子指数的突破，因为我们如果说你有从以前看到现在做复盘看我的复盘的话，可以知道说电子指数是非常非常重要，
它比大盘还重要。大盘会因为有期货，它可以做多可以做空，做多做空它都会是一个主力去洗盘啊等等的一个筹码。但是感觉上整个市场呢整个顺应着这个电子指数的部分呢，基本上它都不能够去跌破基本上不能够跌破，它跌破都会出大事。那目前来说在今天我认为它算是有点止稳，但我刚看的时候止稳，它现在往上要跳一点点往下走往下跳一点点这样子那反正我个人觉得说上周只是突破，今天就是止稳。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蛮重要的点，就是说电子指数它里面的成分股它是不包含电机机械的所以说能够止稳，我是觉得蛮厉害的。那我觉得还是要持续关注电子指数不能够形成一个假突破。那它形成假突破，我觉得代表的是整个趋势会去向下走，就是说跌破2万点，我觉得是蛮有机会的啦，感觉上是蛮有机会的啦。目前的想法是这样，那当然因为目前它离2万点还差了200点嘛还差200点，那到底究竟会不会我不晓得，不过我会蛮看重它，然后去观察它这样子。好，我们继续看下去那目前我们可以来看看大盘的这个期货的架构。那我是用这边来画，好久没有用这个全面率来画了。我们看一下这个目前的结构，这边这个结构啦，我刚刚去画才发现说，它的这边涨幅满足拉上来，刚好是这个波的这个高点。对，那当然有点马后炮啦，因为我就是刚才画嘛。那变成说我们的低点有点被认可的低点，可能 maybe 就是在之前讲的19650、19630这个附近，而不是在19700。OK， 那高点是2万点没有什么问题嘛，毋庸置疑嘛。那它抓一波涨幅满足，刚好到这边所以说剩下到涨幅满足。然后呢，刚刚讲嘛，这个期货的部分呢，它是创了一个就是日盘的期货啦。我们看一下日盘的期货，它是来到一个算是这几根的新高20307，所以它夜盘好像没有。夜盘是在20358，然后日盘是这样子，有点刻意去往上撞然后但是呢，这个加权指数今天是没有上去的它甚至是输给上礼拜五的这样子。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吧。那目前的架构是在今天早上其实在上礼拜的时候讲嘛，在20270这个位置，然后突破回撤，然后这边横盘一段时间之后，就做一个假突破这边就俨然就做一个假突破嘛，然后呢就掉下来。那目前的看法这是一个我先是1个小时1个小时的部分的话，很像是这边这2根是破底翻，然后这个地方是支撑，所以我个人会认为说蛮有机会可能再次跌到大概2010、2019这个位置，然后再次反弹到这个位置大概是2027之后反压下来。这个是一个看过蛮多这一个操盘的一个手法，好像大概都这样子。对，那这个掉下来有可能在这一次跌的时候就会跌破那往上走的有没有？我目前脑袋都没有什么印象，所以个人的一个方向的话，会觉得可能 maybe 是比较偏往下走。那这个地方目前看起来是比较偏有一种三角收敛的这种感觉啦所以说个人的感受是感觉上这里会止稳一次，然后再往上撞到这一层压力，那能不能够上去这件事情就不晓得。然后呢，这个最后变盘的位置大家可以看一下在明天3月26号的话明天的这个1点的时候是在这个地方，然后呢是礼拜二嘛，再来呢3月27号，所以说3月27号这一个周三可能又是一个周选择权结算的时候，可能就会有一点出方向了。应该说在这个地方应该不太可能会纠结在这个地方了。对，所以说目前的格局是在过1-2天应该就会变盘，那到底是往上还是往下不晓得，目前是比较偏看下，所以说这个地方因为我会觉得说这地方可能会跌破或是打一个角之类的，那这个角会不会让这里直接位移下来说这个位置当成了又是一个新的一个双底结构这边是个底，然后这边又止稳这是会比较乐见一点点的啦。对，所以目前的想法是这样，我觉得可能调节上有可能会跌到低点目前的看法，因为这边形成一个假突破这样子。所以在明天搞不好明天稍微去做一个调整，所以不要去追高啦那我们就来看一下吧，这个纳指的部分那纳指的部分在上周的时候说这个地方是感觉上是2万点，不过如果说以现在目前位阶来说，感觉上好像不算是2万点，感觉上是这一层 maybe 就是这里啦，20190的一个位置我不晓得会不会是感觉上比较对应的话是比较接近我们台股的20190。对，那一样它的格局上一样是做一个突破，然后回撤，然后目前在这个地方横盘没什么特别的。好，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新闻吧，因为大盘就是简单去说嘛。好，那我们再看新闻。那新闻的部分的话就是有这个2则新闻，那一个是00940，大家都在猜说这个成分股到底是谁然后有人做一个那个简短的这很直观的看着这个投信到底有没有买这件事情那应该看这个才对这个投信上周开始狂扫这6档大买家士达 4.2 万张这样子然后这个东西我们今天没有讲，我们今天要讲的是工具机，所以这应该留到明天去讲只不过这是这一周的周末的新闻，然后有做一个整理基本上就是佳士达、神达，然后还有这个上海商银、中磊
台达电跟宝成哦。那我自己印象中啦，这个台达电在上周真的很强，因为我在上周的时候有做分析嘛，我说，我是有做这个期货哈，做这个2口变1口，然后再买1口，然后再全部卖光光，1口1口又卖光光，那没有卖到最高点上。那今天是稍微卡住嘛，然后在上周5有讲。台达电跟鸿海要停止，那才有机会让给其他。那今天连这个 AI 指数也休息，金融指数也受休息，好，把这个权重的部分全部都交给这个电机机械。那如果电机机械的储能还有工具机持续强的话，那可能这一波 AI 可能要等待下一波了，有可能是广达、伟创、技嘉那一类的一个股票这样子啊。那因为现在此时此刻上周又有机器人概念股，对，所以如果说也是涨一些比较偏小市值的一些工业电脑啊之类的，那有可能这真的不会涨哦，比较变成说是中小型个股去涨这样子。好，那这个东西呢，就是明天应该会拿来讲哦。我先讲，我怕我明天忘记。好，我们就来看看工具机吧。那工具机其实也是在假日的新闻，3月4号，昨天那个早上的时候，因为3月7号的时候会有办一个2年1度的台湾国际工具机展27号，那所以说，这个就有打一些简短的东西啊。那有一些量比较少的，我就不讲。所以我觉得，在上周我们之前有讲那个日元哦，日元如果说升息嘛，那对应的是谁？那是一些工具机。那时候讲到上影哦，好，那来看一下吧。我们来看一下那个目前应该，我想要不要讲5档？我们看一下，简单讲好了哈。像这个中沙的部分啊，中沙部分其实因为我成本是在这个地方，我成本在这个地方。那目前拉上来，它其实因应这一个好消息，但是它还是没办法去突破区间哦。对，所以说应该说它也没有到那么工具机啦，不过它只是处在这个机械类的地方哦，所以说我就把它丢出来讲这样子啊。那可能有一些人觉得它是啊，今天稍微的小上涨，但它仍然没办法做突破。如果说是突破这一层哦，比较有机会这样子去往上走哦，突破之后比较有机会回撤止稳之后，再也比较有机会去往上哦，做一个右侧交易会更好。OK， 那看一下这个吧，好，这个真的是比较偏这个工具机的部分了。那可以看到它非常非常低档。如果说你用周线级别去看的话，你可以发现说它其实以前也涨过哦，其实以前也涨过。OK， 那可以看到说它之前在这个地方加上今天，那刚好打出了一个算是蛮大级别的一个W 底哦，它的 W 底呢横跨了大概从前年2022年的这个9月到现在哦，工具机终于要抬头了吗？感觉上呢是有那么一点点机会啊，然后我们就这样看吧。如果这边抓一层涨幅满足，差不多到1.2，所以如果突破这一层再回撤止稳的话或许有机会。那或者说你有一些突破策略的话，那自己去做参考了。不过今天这个涨停板啊，所以说如果说你不是在涨停板的位置去做进场的话，你好像也没办法所谓执行这个突破策略了。所以说目前我们选择的方法一定就是等待，比如说啦明天卡在这里。漂亮的守在大概82以上82以上，那最好这个成交量不要比今天大，但是我觉得蛮难的，因为它在这个地方就已经锁住了这个开盘没多久15分钟就锁住了，所以说它成交量感觉势必是有点应该说高几率是会比今天还大。对，所以说除非说它 K 棒很漂亮不然的话就再多考虑看看。虽然说我们刚抓涨幅满足很漂亮啊，那它能不能够有延续性这个我先打一个问号，因为我之前也是会去试单这种 W 底的，但是失败的，就是那个深瑞资安概念股的部分。好，我们看它上影吧那上影的部分其实老实讲我有进场，但是呢我不知道我自己在干嘛那这个因为是期货部分啊，我是有进场。我建仓大概建它这一根吧，然后我停损守这里，所以说这边回来，那回来这边我再有做加嘛，那拉上来之后呢，因为这个地方大家记得上礼拜的时候要这个转仓嘛，那我转仓了，我在这一根转仓吧，这一根这一根上礼拜三是什么？3月19号转仓，那转仓之后呢，我就在这一根全部卖掉，全部卖光光了，那我想说应该不会突破吧，今天就突破了，对，好，没关系，那我们呢？对，因为我转仓之后啦，我不知道怎么心中有一个魔鬼，因为我觉得说他如果说反正因为遇到这一根嘛，那我自己也老实讲没有卖到最高，因为我在上礼拜4的时候我比较晚才起床，大概9点吧，9点，对，9点多才起床，那他是早上的时候上去，对，就没有卖到最高，然后心中就觉得说这笔单感觉上又快要到达我这个转仓的成本，就觉得有点不爽，我就把它卖掉。好，那今天往上喷，好，目前我们就一样等待260吧，然后260这边的一个止稳，看看有没有机会。这个地方，好，那再来看一下下一档值得这个值不值得我是不知道啦。那看一下它的结构看起来是有点乱，我们用另外一边看好了，1597，然后让它跑一下很好，它秀逗了。那我们这边看啊 ，OK， 那这边漂亮多了看一下，我这边画蛮复杂的，我们重画好了。
这个不知道画不画得出来。我们先找这3个点嘛，1、2、3 ，OK。那我们大概从这里对应过去，那从这个角对应过去1、2，然后穿线嘛，大概 82.5。那这边再放大一点点看的话，其实有点难看出来因为它有突破又直接灌一根下来这个比较难知道。所以说82.5的位置在今天刚好在哪边今天的一个切成1个小时不好意思对。那82.5比较正确一点拍谁，那就是说82.5有可能是这个这个压力，所以说我如果的话会再等待一根，看能不能够突破，然后回撤下来。那这边一定要止稳的漂亮一点，就是说让我们看到真的有主力愿意做防守，那再说。对，那它的话会跟刚刚前面那档有点像就是看它值不值得你认为它值不值得，那你大家再自行做参考了。OK， 那看一下这个睿智那睿智的部分的话，它是真的长得比较奇怪一点，只是它之前这边其实是蛮亮的，没这么亮，到现在的量呢也还是不能够比过前面的，所以它比较复杂一点。那这边是做一个三角收敛，然后呢，它本身应该被当作小鬼股吧，所以一波之后直接来个 V 转，直接掉下来。到应该是 A 啦，到 V 转，然后 A， 然后直接下来，这是上去嘛，然后 A 下来这样子，对啊，基本上这边弹，然后最后还是弹不过。那目前看起来感觉上这个23还是有把它当做之前的一个三角收敛的底部的一个颈线支撑。对，那此时此刻如果说我们这边再抓一条线，抓在这个高点。这个高点拉过去，刚好发现说，在这个前面的高点24.7的位置也是压力。那今天收盘到25，所以如果说明天再一根漂亮的话，只能说这个有点赌啦，因为呢，我们是很明显的看到它在前面这2根是有爆大量的。那当然，我们用压力的话，基本上两种形成方法，第一主力刻意压，第二是散户的一个套牢压。那大家觉得说，在去年7月的散户会有机会握到现在，然后不卖从26块直接快要腰斩没有到腰斩，再跌70-80%，跌到大概19块也没有到70-80%。如果说以最高来算的话30%啦，30%啦，拍谁30%而已没那么夸张。跌30%呢，它没有卖掉吗？还是怎么样之类的？所以说这一档的话，稍微的有一点赌的成分就是你要去赌说它上方这2个点没有压因为它的结构上。本身我们去操作的话，它就是比较复杂一点 ，OK， 因为比较大压的话，它其实是比较符合左侧这里，然后跟这里大支撑讲错所以23块这个地方才是一个比较合理的位置也是一个大支撑。那目前这个25呢，就算明天支撑止稳，那它还是一个小支撑的一个概念，因为上方可能有一些其他的压力。OK， 那这个5档就交给大家啦，然后大家自己做判断吧。好，那我们就来看一下今天的停利损那还是一样老话一句在 IG 限动有发。不管是几万点120002万、22000、3万都还是会做停损，因为是跟你呢，因为我个人会持续不断进场所以说我会做太弱留强，然后把这个涨上去的这个资金呢卖掉之后再转到另外一档，所以说才会执行这样的一个步骤。那可能我也说我现在都不要买卖我现在不要买卖，我现在手上的个股真的是蛮多都已经拉出去很多趴数，我基本上我可以达成都不卖的一个动作达成都不停损的动作。但我觉得每个人的操作的策略方法不一样，所以说我还是认为说我们就是一样有卖，然后一样要做停损的动作，并不是说大盘很好，然后我就都不要卖，然后被套得很爽。有可能因为我们之前我也确实看过我朋友在2021年的时候赚很多钱，但是在2022年的时候这样的一个回档基本上就拜拜从此退出股市。这档我觉得比比皆是，一定很多了。好，那我们再看一下吧。那我们先看金立科蛮漂亮的因为我们其实这档讲蛮久，它是少数 IC 设计师有撑住的。那这档我刚好有做那个秀车，在今天早上错的看一下这个3月16号的时候丢进来的。3月16号在哪边？3月16号其实在这2根的中间，这2根的中间，所以说这一根是插针。然后呢，那时候刚好讲到说，为什么3月8号嘛，还有3月13啊、14号，这几天的这个大盘超烂的、超差的，为什么它的大户持股是增加？当然。还是一样那时候讲说就线论线嘛，那目前就守上去。今天早上它还是锁一致但是有人先走，然后它又被打开，但是最后又锁起来。对，所以就是今天有做停利，那停利多少？给大家看一下有这个标这个成交价525啦，525就是在今天的打开的位置我是用零股交易的所以是525。好，我们来看那个凌华吧凌华。IG 限动讲错，那时候讲涨停板，因为我看的时候涨停板那时候看到的时候，最后印象的时候涨停板最后被打开了被打开了。那这个就是基线概念股啦基线概念股在什么时候讲的？在上礼拜其实就有讲，然后我自己有进场，3月20号这个更近，3月10号这一天礼拜三，上礼拜三我礼拜四进场，然后礼拜五卡住，礼拜一我今天往上走，那看一下趴数几趴。趴数是 8.15%，因为原本以为它涨停板，那就是 8.15%，然后73.7
73.7，大家可以看到多少？73.7其实就是卖到今天的最高点，就是涨停板的时候卖掉了。OK， 那这就是我们在会员个股里面有丢进去的哈。那我自己本身有做操作，我要看一下这个历程的部分是跌破5日均线哈。那可以看一下我的成交价多少？我的成交价是190，然后获利是33.83%。那这个一样哈，卖第二次，成交价是在这里，然后我也忘记我哪边买，我们这边附近进场吧，所以190 30几33.83，所以我可能买高一点，这里吧，差不多这里。OK， 哇，还有印象还不错啊，记忆力还不错哦。这边之前它翻上来的时候，应该在这一根进场，这2根之间这2根我忘记哪一根进场。OK， 那反正是今天跌破5日均线，所以说决定就再慢一点。那这一波有可能会跌到175也说不定，那跌到175，除非跌破了，跌破可能会再卖。那不知道要再卖1/3，再卖一半，还是全卖掉？就目前还没想到。OK， 那这是一个非常长波段的第二次停利第二次33%。好，我们看下这个深威能源，深威能源部分呢，我们看一下我们成交价是 153.5，153.5 在哪边 ？153.5大概在这里，我记得早上的时候卖的，在这个地方。对，那可以看到趴数是多少？趴数的部分是 9.29%。然后这一档的话是在什么时候说的？这一档的话是在3月13号的时候讲的3月13号在这个地方。所以说，看到这个盘整有没有跟刚刚的那个中沙有点像？只是我也拉好嘛，我也决定什么时候去做停损，然后什么时候去做停利，都是有去拉好这样子啊。所以说就是在153.5这地方，然后成本可能高一点差不多再高一点点。我也没有买在最低啊，没有买在最低，差不多了这个地方。那反正这个也是第一次卖金利科，然后深威能源跟这个凌华都第一次买，所以说现在的个股都还是非常有机会，非常有机会。我待会会讲下一句话等一下再讲那看下这个秦城，那秦城部分呢，其实是之前老早这边有买。然后呢，这个卖得很烂因为我在这个地方的时候拉上去到区间的时候卖过一次，而后呢这一根我没有卖，因为我当时候认为，因为我们的第二次卖是用5日均线，当时候认为是这样子这样子是守住的，那5日均线我就不卖，然后呢隔壁根直接一开盘再掉下来到这个地方，然后我是基本上比较偏好尾盘再卖啦比较偏好，那它历程是算是今天早上是涨卖，对，它最后还是一样跌破了。那这个秦城的部分呢，我是尾盘买，因为尾盘它要守住啊。他要守住我们的这个地方嘛，就守住，全都不卖，结果后面就慢慢的缓跌，然后到这个地方的时候，就那种感觉，大家知道吗？卖不下去的，第二笔单卖不下去的，然后呢，一根砸下来就不想卖了，所以说这一笔单我真的是操作非常失败，从今年1月8号附近做进场应该是在这一根进场，然后呢到这边，然后在上礼拜5的时候有人问，然后刚好他就是打到这个相趋势线的第3个点，1、2、3，所以说其实在早盘的时候有卖，我看成交价多少？我们不要早盘比较偏尾盘卖265啦，265所以也还算不错啦，没有到尾盘265，差不多在中间的时候卖。OK， 那这是我今天的这几档操作还有细创是停损部分。OK， 那细创呢算是蛮开心的，为什么因为卖下去的时候发现说，原来这个应该说上礼拜5的时候就有发现，就是说原来这一笔单没有买到，就是原本上礼拜4的时候。有觉得说它是止稳的，蛮漂亮的吧？突破，然后止稳在这里，然后最后还打一根下影线，然后想说我就大概放在大概299多，然后这档是用零股，所以说在上礼拜到299的时候没有被打掉，然后今天就被打掉，对，那结果是这样子其实算蛮漂亮，但是就不知道什么，反正是没有撑住，符合进场点，但是就是没有撑住，对，那这笔单是没有买到原先的部位，算是蛮 lucky 的，停损的一档没有到达那个。就是原来的那个部位啦，所以说这个赔钱赔的比较少一点。好，那我们就继续看下去吧。那我们这也是最后啦，最后就是讲这句话。虽然说我们或者说市场或者说新闻，大家都在怎样关注这个工具机，那我个人呢还是觉得，像我刚刚讲的，金利科 IC 上，然后凌华是机械概念股然后深威能源就是电，所以说我个人会觉得说啦就是今天没有观点虽然稍微讲一下，就是会觉得说，就是没有必要说，就是你要很跟着所谓的一个时事，像是 IC 设计它也很过时，但是它大跌利空，它就是测试之后它还是守住嘛，然后呢就去尝试做进场，就往上拉那凌华就算是比较就是比较算是有跟上时事，对，然后深威能源就比较像是说一个族群性嘛，上礼拜有讲，你族群性去做的话是比较容易成功，那不管你的策略是什么啦，你策略可能跟我不一样，我用支撑压力做进场，你可能用这个指标做进场，都 OK， 对，那反正就是这样，不只有工具机这是算是带给大家一个观念，因为可能有些人会特别喜欢某一个族群，或只关注某一个族群，但我会认为说没有必要，也有人可能搞不好他很讨厌工具机，他都连做都不会做这是有机会的，这是有机会，但是后面还有一个 dash 叫做基本上好像可以翻译说跟电有相关，不管是电子，然后或者说什么就是
半导体那一类的啊，那跟电有相关的延续性是比较高一点，个人的感受，就是比起一些传产类股。OK， 那最后再来讲一下，就是有哪一些吧，反正 IC 设计，那在今天就是金立科跟威盛，那其实我比较抓得出来，就是那时候金立科、翔硕嘛，这两档其实 IC 设计里面虽然高价啦，但是就是比较守得稳。好，这个是有丢进去的会员个股。那我自己是没有尝试进场这个翔硕，我是进场金立科的部分。好，那去年它是比较偏记忆体，所以真的对记忆体有兴趣，我觉得就看向它吧。好，它的格局真的是太漂亮了，从那200-300块真的一路只是飙涨。上礼拜有给大家看嘛？好，是上礼拜嘛？忘记了哈，反正就是这样子。好，那看一下这个连接线吧，之前有讲过，但是我自己是做停损，永德嘛停损，对不对？然后那个这边好像有一档我没有把它空进来，那个梁伟啦，梁伟那时候有停损，我不知道为什么手上就是不想要让我有喷出去的这个连接线的部分哦。然后再来是矽光子，我目前在今天又转强了哈，像是创威、波若威，这两档算是在创威应该算突破啦，那波若威应该算是一个破底翻这样子哦。然后前顶也算是一个应该算是上礼拜就有点破底翻的感觉。再来是工业电脑，其实这一块会比较偏说是上礼拜的一个机器人概念股，把它往上拉，就用今天的停利的这个灵活。对，工业电脑部分再来呢，电线电缆跟重电业这是也是都非常非常的强势。再来呢，这个就是工具机。对，那刚刚我们工具机里面我们讲了两档，比如说大盈维系统跟值得这两档其实他们就是比较偏低档的。那到底能不能够飞上天，很难说。因为呢，你可以发现说，电线电缆其实这几档在涨的，比如说易泰，比如说大亚，我比较关注啦这个宏泰，他们的格局其实都蛮漂亮，不像是太阳能好像就还是他们整体还是偏弱，我不知道为什么。那储能也是很强，因为结构很漂亮。OK， 所以说你说工具机就一定往上嘛？那你说这个军工就一定往上嘛？其实不一定，因为上礼拜五是讲军工嘛。OK， 再来一下，这是工具机嘛。好，然后呢，这是设备的部分，今天也是涨得不错，然后是涨一些比较偏冷门，比较偏冷门的部分，就是里面没有什么万润、星云、宏塑那些，然后比较偏冷门一点点好，再来一下，这是 IC 通路，然后 PCB 跟营建那整体有族群性，就是营建有啦，然后设备也有嘛。那工具机是突然又崛起了，所以还没有把它纳入，但电的部分有，电线电缆跟储能有。再来呢，工业电脑、矽光子、连接线，这其实我们在节目里面都有常在讲。对，那像是 IC 设计、AI 就比较没有了，比较没有，比较主流的反而没有那大家都自己参考看看吧。对。好，那今天就到这里吧。那其实该讲的、想讲的，大概都讲完。那没有讲完的话，明天再补充其实都讲还蛮多东西的。好，那今天到这边，那一样我们待会再来录第二部复盘影片。OK， 谢谢大家，拜拜。今天的影片就先到这里，接下来会不定期更新。喜欢这部影片的内容，请订阅及分享。再次感谢大家，那我们下个影片再见。